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卡扎菲呢歇菜了，那到现在呢，大家评论呢还是蛮多的。我看到一个最新的消息呢，说卡扎菲呢在黑了大概2000个亿，那在海外几乎所有大的国家里面都有。这2000亿的概念呢，是原来外界对他的财产的猜测的2倍到3倍。大家想想今天的国企。国企里面当官的那个党委书记，那爷们儿签一个字儿，把钱就给弄走，把他手里控制的那一块儿当成他们家。在中国有一群大大小小的独裁者，性质是完全一样，表现方式不同。网上有篇评论这么说的：卡扎菲之死给所有独裁者敲响了警钟。文章上来回忆了这件事情，紧接着他就提到另外一个概念：卡扎菲统治了40多年，赖着不走，最后被造反的民众击毙的下场。这不禁让人想起了20多年前的齐奥塞斯库。卡扎菲就像所有的独裁者一样，过分的自信，简直就是一个自恋狂。文章说呢，卡扎菲统治40多年，在极其落后的利比亚的这种文化的背景之下，采取了前现代的那种。国家的治理方式，千方百计地建立个人绝对的权威，依靠个人的喜恶来治理这个国家。今天咱们往前推，毛泽东、邓小平，按照自己的喜恶；到了江泽民，更是这样，他的那种放纵，他的那种邪恶，给人表面上以一种物质化的、纯物质化的东西。来充实，来放纵人们的欲望。邓小平打一个概念，就是要先富起来，不管黑猫白猫，一定先挣钱。到了江泽民这一派，完全扼杀掉人性的一面，踩着64学生的血，99年迫害着法轮功，在整个在人的人性那一面，利用暴力，利用专政，利用国家的机器和国家的名义，摧毁掉中国人的道德和人性。出现了2岁的孩子这件事情，出现了到今天我们看到的场面。文章讲说，卡扎菲曾经在国内大搞个人崇拜，强迫老百姓学习他的思想，甚至在吃饭前还要背诵他的绿皮书。以新华社作为蓝本，以新华社的方向作为指导的方向。大家想想，所有媒体人，你成了什么了？媒体人在这个角度上已经是党的工具了，党的欺骗别人的工具。你这一点上跟卡扎菲要求民众学习他的思想有什么两样？文章又分析说，利比亚人现在生活水平远远高过中国人，这是卡扎菲一直不得其解的问题。真正导致这次变革的因素太多，而光光抓住经济这一条恐怕是不管用的。换句话说，卡扎菲带给世界最大的贡献，就是揭示出了一切专制统治者都有太多防不胜防的漏洞。凡事呢都有阴阳相对应，因为你的独裁、你的放纵的一面，必然扼杀掉另外一面。咱举个最典型的例子，你们当官的这些男人出去找女人的时候，你可能会找那种很放荡的女人，但是扭过脸来，你说要找一个牢靠的，你一定找一个贤惠的女人给你守着你自己的财产，她跑不了。你不会想象那放纵的女人，你把钱都给了她，你心里就说她一定把我钱骗了。这就是在同一件事情上，你会采取两个心态，你都那样，老百姓怎么想呢？现在围绕着卡扎菲到底是怎么死的呢？世界舆论呢，比较多。网上 BBC 有篇文章这么说的：利比亚军官称对卡扎菲之死负全责。一位叫做奥维普的利比亚过渡委员会的这个战地指挥官站出来说，卡扎菲的死呢由他负责，因为他是战地指挥官。他描述被捕之前的状况，他说，在苏尔特郊区的一个污水管道里，我们找到了卡扎菲时，当时执政的武装和卡扎菲的武装正在激烈交火。而且他接着说呢，卡扎菲是自己走出来之后说，怎么回事啊？等一等，怎么回事？
我和你们是一体的，我了解你们，所以这个话就说得很特别。自恋狂，他被人他自个儿钻到下水道里去了，从下水道给揪出来，他说我了解你们，孩子，我是你们父亲，我知道你们。今天你看看党的当官者说话的态度就是这样，一模一样，不找钱。文章后头还解释说，后来很多反卡扎菲的武装力量的人呢，就要把卡扎菲弄死，这是当时的情况。但是这位军官就曾经设法阻拦过，但是他阻拦不成，卡扎菲被人用手枪打死了。独裁者多么的遭人恨，老百姓多么的咬牙呀，弄着你，让你多活一分钟，他心里都不能够过得去，他一定弄死你。卡扎菲统治了42年，那是2代半人的时间，共产党统治60多年，那是4代人的时间，4代人的时间愤恨压在一起，在瞬间看到了制造这种恐惧、制造这种环境的这种制造者。哥们儿，轮到您，你怎么干呢？2岁的小孩还是走了，那这件事情震荡太大了。BBC 采访了一位香港的学者丁学良教授，小孩的事件揭示出的是一个政治问题。在香港科技大学教授丁学良的眼睛当中，小孩这件事情呢，他认为从4个角度来看待：法律、行政管理、政治和道德。但是在他看来，政治是最主要的一方面。他直接说，在中国今天当代的政治，使得很多的具有公民意识和公共意识的人经常得不到现有中共体制的容忍，更不要说支持了。他讲说，按照道理讲，随着一个社会的现代化，每个人的公共意识和公共责任感应该得到提升和扩张，但是在今天中共当局的政治环境之下，一个普通人关心公共问题越多就越危险。高志胜关心他人的问题，他今天被消失了，被酷刑折磨。艾薇薇以他自己在国际上的名望，以他自己父辈的声望，他依然无法能够使自己得到安危，因为他关心大地震时死去了多少孩子，他去关心其他人不公的事情。胡佳关心这些艾滋病人患者，而艾滋病人患者的特别像河南，像很多的地方呢，是中共的体制一手造成的，老百姓出现这种状况，但是他违法了，这就是现实的生活。所以今天中国人留下一句话，那是政治问题，你干嘛参与政治啊？你干嘛要这个，你干嘛要那个，你为什么要去这样？中国人说这句话的时候铿锵有力，但是他就没想到自己人性的一面被中共的政治体制扼杀了。所以丁学良明确说，1990年以来，中国社会上有一些最值得尊重的普通人，他们关心的事情超出了自己生活的直接利益，他们关心艾滋病，关心孤儿，关心弱势群体等等这些社会的不公现象，但是做的最多的这几个人有几个是有好下场的，包括8964之后其他的很多人对那些死难家庭的那种关注都遭到了迫害。为什么？反党、反社会主义、反中华人民共和国，老大的一个帽子，也不是谁哪个贼制定的这个帽子。哪个贼制定这个帽子呢？网上有个漫画，他告诉你那是谁。网上有个漫画叫做蟹农场，蟹呢就是螃蟹的蟹，和谐社会，和谐社会呢就是指螃蟹横着走的霸道的这种和谐的社会。一个漫画大家看到了，那是天安门，天安门中间挂的谁像呢？那是个贼的像，卡扎菲的像挂在了天安门城楼上。然后他说下一个轮到谁，您说呢？第二个呢就比较有意思，比较有名，网上我看很多评论也说，方教授，北京邮电学院的院长，那他遇到了一个很神秘的404问题。什么时候遇到呢？
上厕所大便的时候遇到了404问题，我估计就是没手指了。而老百姓在这样的事情，在互联网上所有被中共封锁的都叫404问题，所以不知道这位方教授上厕所时遇到404问题，如果他去再继续寻找的话，就会把这厕所给他封了。方教授发明的东西就是这个。另外一个就比较有意思了，他说常委们跳起了神秘的维稳舞。我看到过一张照片，就是当时中共开会的时候，确实九个常委走成了这么一个雁行。雁行是为了求稳，燕子在飞的时候为什么要打出雁行来呢？让头雁去顶着风，可以使得整体保持一致。而头雁顶着风呢，要不然就是个孤雁，要不然就是个轮流在换，轮流坐庄。这是大雁在迁移的过程当中它的方式，这样的整体可以抵御风浪。九个党的最高领袖们知道今天风浪太大，所以呢让胡总在前头拿着斧头呢走第一个。咱就不知道胡总是孤雁呢，还是大家伙轮流坐庄，但是他反映出来的呢是今天中共最高体制完全跟咱老百姓对着干。而他这张图用的呢是斧头帮，斧头帮上头呢是为人民服务。所以你看看周星驰的功夫那片子里头，斧头帮跟他不找钱。所以还是那句话，今天的斧头帮，看看这张照片，再看看卡扎菲，大家就想想自个儿咋办吧。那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